所以我对于现在的书籍啊，这是很多很多年，很多同学都晓得啊，人家送我的书，我第一个看版权页啊，第一个翻开版权页，上面写的版权所有翻印必究，我就不看了。人家问我为什么，心量太小了，他能写出什么好东西了？真正是好东西，唯恐人家不看呢，唯恐人家不翻印呢。那你心量那么小的时候，你能写出什么好东西？你能讲的是什么？啊，所以那个用不着耽误时间。啊，所以想来想去，看来看去，还是古人东西好，高明。啊，心胸开阔。啊，没有一丝好私心。啊，一点点利益都想贡献给全世界的人类。啊，那我们一生受这个教育，我们真的得受用。啊，所以这个今天就是中国国家宗教局提出这个论坛的主题，啊，提得好。我们要怎样让我们的心得到清净？啊，得到心安，得到心平。啊，所以心安，在中国还有个故事。啊，这佛门的掌故。啊，这是大摩到中国来的时候，啊，跟这个梁武帝之间相左。所以他就跑到少林寺去闭关去了。